今天是10月10号，带粉丝朋友游玩国家森林公园的第2天。今天我们从国家森林公园南门进入，去玩我们的乌龙寨、黄石寨和我们的金边溪。与以往不同的是，今天我们去玩一个杨家界的乌龙寨。现在开始我们检票进入我们的景区，检完票之后，一直沿着这条路往前面走。好，我们走到这个石头这里之后啊，我们从这个石头的左边啊，这边啊。往前面走个2分钟，然后坐车坐到我们的龙凤庵，然后需要去翻越一下龙凤庵。来，我们走左手边啊，龙凤庵下站那个通道啊。我们下车之后往前面走，爬山，爬到我们的龙凤庵，这里爬上去的话10多分钟。小朋友，请刷卡通行。好，第一，好刷过了，好走了。猴哥今天上班挺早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抵达了龙凤庵了，爬上来了，到前面这里坐车，从我们的乘车通道一直往前面走，去坐索道，上到杨家界。我们下缆车之后，从这边往下走，去我们的乌龙寨。来这边啊，走到下面之后，我们从右手边这边继续往前面走，先沿着我们的路一直往下面走。木房子下来之后，右手边，从我们的右手边这边走过去。这边的话有洗手间，先上个洗手间，上完洗手间，我们从这边走。好。前面就到了我们的乌龙寨门口了，这里从19年封闭到现在，对，前几天才开放。我们来了，我们从这边进去，终于到达我们的山门了。大山门一看，大牛头哟！来往上走啊！我们要从这里爬上去，从这个缝里面爬上去。这边太胖了的都来不了。哎，好好的啊，慢点。哎呦，这上哪里了？哎，小心啊，小朋友！别碰头哈，别光跑，看一点别碰头。啊，可以吧，小朋友？来扶着啊，帮忙吧。哎，这不像一片衣服像不像？啊？看到一片天，嗯，是不是啊，哼哼？我爬龙洞的时候，那个一线天的路更陡。嗯，对，加油！这叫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。他那个这边好窄呀，刚好过一个人。啊，背的东西包太大了，还过不来。对，小心小心。慢点啊！哦，成功了！成功了，成功抵达了，胜利了。上面还有一点点啊。好，来，美女好了。来，这里就是我们的一线天啊！哎，过来！来，我在前小面，朋友，你跟大人一起。过来，你先过来。看你走前面吧。小心一点啊，这边有点窄啊。慢点走啊！这个胖了还不行。他是超过200斤也上不来了。啊，只能挤着身子过来了。好窄。过来！这是我们的一线天。还是我比较瘦。对，还是美女比较瘦啊，过来比较快。对。到顶了。上来之后，上面是观景台，
下面有洗手间。继续往前面走，这边走，就是我们最前面的一个观景点，叫做天波湖。我们要从上面爬上去。啊！你这是下的路，不要从那儿走。我到最上面之后，小朋友你再上来，我到上面给你录着。我们的小朋友开始往上面爬，加油，小朋友！妈妈是不是给你抢镜了？应该让你自己爬的。没事，好，好，非常登顶了，来。一条路，路也无尽，走过我，走过你，我想问你的足迹，山无言，水无语。这里还有个露营地。这边天波湖观景台看完了，准备往回走。我们从这里坐车去黄石寨索道。从这边进来之后往上面走，然后去坐缆车。我们已经到黄石寨上面了，这个东西再去逛。这是我们黄石寨皇宫步道观景台。这里是我们黄石寨的摘星台观景台，我们从右手边这边爬上去。来，大家看这里啊，小朋友。我们接下来到前面的六旗阁上面的观景台去。这是在我们六旗阁上面看到的风景。现在我们黄石寨上面的观景台看完了，现在坐索道下山。我们这个索道是透明玻璃的，不害怕，你说我坐习惯了，是不是？你是勇敢的小宝宝，是不是啊？嗯，哇，真的，这个索道真的是下得很高哎。那个杨家界的是长，对，这个是高。对，这个是高，这个是速上速降。我们黄石寨索道坐下来之后，从这边大羊毛广场通道进来，从这边往前面走就到金边溪。好，又到了我专门拍照的地方。来，站在那个凹凹里面去。3、2、1，嘿！往那边扔。呀！妈妈教你怎么扔来着？和投石机一样，这样扔。从我们国家森林公园南门出来了，然后国家森林公园2天行程结束。大家国家森林公园玩2天的话，可以参照一下我们的路线。整体来说是比较充实的，玩的地方也是比较好玩的。